朋友们好，天天放个录音机，这盘磁带是上个视频我们用这台索尼30头卡座录的，我们来用这台录音机试一下效果怎么样哈。既然你我相会，何必讲出客气话？咱着今夜做伙，烧酒搁再干一杯。朋友来干一杯，干一杯，尽量来啉，予伊嘛西嘛西。无啥物困难，袂当解决的问题。